黄香笑亲。香九龄能温席，孝于亲所当执。这段话的意思是说，东汉人黄香九岁的时候就很孝顺父亲。冬天，他用自己的身体替父亲温暖被窝，而后请父亲安寝。孝敬父母，应当学习黄香。再读一遍：香九龄能温席，孝于亲所当执。